小狗，小狗，嗯，你以后就叫来福。Look, 别发呆，看我。来福，坐下。挺好。你叫什么？招财吗？常威。盘点那些能听懂人话的狗子。过来，坐吧。我是不是很好看？是不是很好看？我阳了啊！来来来来来，脸伸过来，给我打两巴掌。好，滚，你可以回去了。你居然没撞到玻璃耶，富士康去不来啊，给大家看一下我家狗的绝活啊。准备好了吗？立正。我刘备，我关羽。比方去给妈妈拿瓶水，妈妈今天身体不适，再不喝水一会儿就干巴死了。快去拿瓶水。豆腐你哭个屁呀！ 啊能吃啊，你知道这玩意干啥用的吗？这玩意炖狗肉的啊，哭吧。怎么哭了呢？你跑啥呀？我家狗没在家，走吧你们。跟你说话呢，看着我，他毒死你能可一天呢？你把舌头干嘛用的？傻狗。妈，你叫什么叫了？叫你大爷！真是个丑八怪！哎呦我的妈！土豆儿，过来，来把我撞死来！过来，开会，集合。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坐，看看看，坐好。给你们看看我家狗的执行力啊！走，草莓，来，赶紧去。怎么样？在那干嘛呢？一哥，一哥，一哥，你，喂，你叫小姑，小姑，傻姑。阿南，我让你跳，你再跳啊，好不好？没让你跳，不要跳，好不好？好了，啊，准备，一、二、三，回来。又进去了，跪下，跪呀！怎么了，老大？不流汗，咋了？哎呦我的妈！